小燕子也是穿的紫色呀，他们的好漂亮。露露穿的是那个水蓝色，水蓝色。嗯，哇，今天是他们的盛装出席啊，今天。Hello， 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来看肖飞扬的视频。今天我们继续分享开斋节这天的热闹啊。开斋节是穆斯林最重要的节日之一啊，女孩子们都穿上了妈妈给他们准备的新衣服。柯南，按你们的习俗，今天开斋节我们要干嘛？今天开斋节，我们是开斋节的时候，我们就按阿富汗的习俗给小孩发礼物啊，发红包这些的。但是关键，阿富汗也有红包啊？有啊，关键我们有什么不同的？就是你有什么不同、啊、跟我们？你们就把钱放在红包里面是吧？对，我们中国人是把钱放，我们过年的时候，我们不放在红包里面，直接把钱给他们，直接给就可以了是吧？直接给。你怎么不早说？啊、我们来的时候没准备啊！我真的忘了今天，我真的忘了。等一下，我们去换钱好吧？我们换点钱给孩子。好的，可以。来吧，我们先吃西瓜吧。啊，小青青呢？小青青呢？把青青叫来。青青。青青留这里。ویده خونش دال دگر ما ویده نیست. سلامت پیشتر تربوز خوری. اگه کدام گام نیست یه بیاد. بتای که تمام نباید ترکاری می بینی الان دستی. آه بیشتر. شما ببینید ما لوسیا. شما ببینید ما لوسیا. یک گل شاخ هوا. لوسیا. خیلی زیبا. این گل. گل هم چه خوب. دن但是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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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没他们这个节日跟我们80年代90年代过年的记忆非常的像啊，很亲切。这些孩子们家里虽然很困难啊，但是每年的开斋节这天，爸爸妈妈都会省吃俭用，想办法给女儿们置办一件新衣服。再苦再难，今天也会让女儿们美美的过个节。这是刚刚那个爸爸说的啊，听了之后非常的感动。哇，等我椅子摇坏了。爸爸，你来当男的吗？洗一下，你是。对，洗一下，洗一下西瓜，洗一下西瓜，两秒。哈哈，顶在头上，去洗一下吧，洗一下吧。有一星期，他们那个家长那边不在，是吧？所以他有一星期在那边。哦，要看那个场子。那个上一次的那个工作已经没了。哦，你之前的工作没了？之前的工作干嘛？反正就安排鸡蛋不懂，看这个楼房。哦，刚刚他们聊起来，现在爸爸帮别人看那个废品站，他以前是当保安的，然后那份工作没有了，这边真的是经济危机啊，连350块钱一个月的保安的工作也没有了。小红帽今天好美啊。哇，爸爸切西瓜啊。在说什么呀你？这瓜不好看，但是还蛮甜的。Look
Azmani Maryam.兄弟们，咱们看这些孩子们在看爸爸切西瓜的表情啊，非常的期待啊，可以看得出他们平时也很难吃到，真的越看越像我小时候了。兄弟们，他们这挺好的，这小孩都不抢啊，都很听话，蛮好的。谢了谢了，不错不错。谢谢。这个琴琴今天没有睡醒啊，刚刚来。琴琴，这个西瓜不好看，但是甜还是蛮甜的。来吧，先吃吧。大家每次看到这些孩子们的视频，是不是都会赏心悦目啊？让人非常的心宽神怡，对吗？然后还没有点关注的朋友们，帮忙点点关注好吗？露西亚，来来来来来，露西亚，露西亚还没吃，露西亚，那就给俺的姐姐，玛丽亚姆塔，玛丽亚姆塔，我操，啊，他没玩过。这个小孩吃东西最搞笑了，这个小孩。所有的中国的哥哥叔叔阿姨全喜欢你。对，全喜欢你，所有人都喜欢你。嗯对呀，开斋节快乐，开斋节快乐。接下来给孩子们赚点经费啊，给大家推荐一款巴基斯坦最有名的天然滋补品——巴基斯坦雪燕。这是一种珍贵的植物木髓分泌物，只需要一两颗，在水中浸泡15个小时，